是我来说车。今天我们是要讲关于2008年的 Wildfire 值得买吗？大家不要怀疑啊，我并不是在传，这个是 Wildfire 独特的，也就是它的长处了。为什么你要购买这辆？它竟然可以将近160度躺平，这个就是它第二排座椅的优势。想想看，如果你是第二排座椅，前面有一个司机载着你，这个是多么享受的一个乘坐经验。可是，如果今天这辆车是你购买，然后你的朋友在后面是这样享受般乘坐，你却要在前面，好像 van 的 driver 那种享受，你觉得你心里会平衡吗？所以当你要购买这辆车，必须要确保这2张位置是你乘坐的，而不是别人乘坐，这样你才会体会到它的 value 了。所以这辆车它的后座空间我就不要比几个前头给你看啊，这个是跟你讲要有多少个尺，多少尺，不再是前头啊。所以这边很阔，你小孩子可以在这边跑来跑去，然后你要怎样做都可以，你要翘脚，你要躺平，你要怎样翻身都可以。所以这个是第二排的优势。我驾着这一款呢是3500cc 的 Wildfire V6 Wildfire。首先，如果你要购买 Wildfire， 你必须要可以接受它的沉重的那个车身，还有它好像货车般的车体。这辆车车身重量大概是2300公斤，比一般轿车大概重上800公斤左右，所以你乘驾起来你会觉得很笨重了，这个是它的缺点。而且这辆车耗油量啊，平均在市区行走大概是5.9 km 1公升，是非常耗油的。它是一般轿车的超过1倍。一般轿车在城市那 urban drive 大概是在11、12公里1公升。然后这辆车它的乘坐椅子啊，是很像家庭的那种椅子哦，它是比较立体的，所以你坐姿势会比较直一点，沙发也比较大张，所以它是蛮舒适的。可是好像沙发这样的乘坐姿势，就会让你的乘坐高度啊会比较偏高。偏高有好有坏。好一方面就是它的视野会比较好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得比较远。可是不好就是当车摇晃的时候，还是过一些bumper的时候，它会很晃。比如讲现在这样，这辆车都好像坐船这样晃来晃去，这个是它的利跟弊啊，关于一个椅子。第二点，这辆车因为这辆车它是用环保材质的关系，所以它这个会皲裂车身这边，暴晒之下，在太阳暴晒之下它会皲裂哦，所以它会黏黏
这样的，美观也会不好，所以要更换这个价钱也是不便宜，毕竟这辆车它的之前的销售单价是很高，所以这边应该要3-4千块马币要更换，所以要评估一下。而且这台车它的操控蛮精准的，为什么它这样大台车操控会精准呢？原因是它的车头啊，从驾驶这个位置去到车头最前端啊，它的距离长度啊是比一般轿车来得短，它的长度大概就跟一辆 Perodua MyV 的长度差不多一样而已，所以这导致它转向啊还蛮精准的，所以它这辆车当你 U 灯的时候，你就要特别注意哦，不可以说太靠近。它车头转得过不代表车尾转得过，毕竟它的车身是4.95米长，大概是这样长度啊，所以在一般市区来讲，在马来西亚很多这种 Wildfire Alphard 通常是妇女使用啊，他们的目的其实这种是属于商用车，可是在马来西亚通常是拿来家用，拿来载小孩子或者是载老人，所以反而在市区使用的话，你会面临一些 parking 的问题啊，因为在一些大城市啊，比如讲槟城啊、吉隆坡那一带，它 parking lot 是刚刚好而已，所以当你要 parking 那方面也是一个问题啊。要你接送小孩子上下课，因为很多家长现在你是要驾车去嘛，所以当你要停车要载小孩子也是一个问题哦。所以其实很多家里人他们还没有拥有 Alphard Wildfire 的时候，他们会很向往去买一辆 Alphard 或者是 Wildfire 或者是 Estima 这个车款，可是通常他们用了2-3年，他们就后悔啊，通常都会卖掉，原因是真的不是很方便啊，毕竟它比较沉重的体积，比较呆这样的这辆车，没有任何操控乐趣可言啊。这辆车虽然是3500cc， 马力有大概280匹的马力，从数据方面，哇，应该是一个蛮高性能的车。可是很遗憾的告诉大家，0到100竟然要13秒左右，甚至它的起步0到100竟然跑输一辆马来西亚神车 Perodua MyV。 为什么这样？第一原因导致它车速慢，就是它的重量啊，毕竟2.3吨的重量可不是开玩笑哦。第二就是因为它的面积很庞大，所以它的车身那个撞风系数啊很差，因为体积比较厚实嘛，所以导致那个风切效果不是很好，所以它的主风系数很高，所以导致这辆车必须要跟风来对抗。第三，这辆车对很多家庭不习惯这辆车的话，通常都会，尤其是刚购买这辆车的人，你们要注意，就是这辆车的刹车系统是很
糟糕了，因为它车身重，所以导致它的 momentum， 你刹停很难，你需要很长的距离才能刹停，所以这个会导致我们跟在前面的车的时候，我们要保持一定比一般车的那种距离还要更加远，不然的话很危险，你很容易就会追尾人家。所以为什么通常买这种车的人，他们都会升级他们的刹车系统？我家这台也是升级6活塞的刹车系统，因为曾经发生过，差一点发生过那个意外，因为来不及刹停。